这边是进门，就是他的院子。这边是他的堂屋，前面是供桌，这是他睡的地方。他那是孤寡老人，没有小孩，没有妻子，生活比较艰苦。这呢是他每次下网捕的龙虾，这边是他的厨房，这桶里面是他下的泥鳅，我呢来给他装水泵，这水泵和水管全是国家给他免费供的，这个我是婚前也不会要的，毕竟我们年轻可以挣到。他是哪里弄钱啊？连像样的厨房都没有。待会把他的泥鳅和龙虾也高于市场价把它买下来。我现在正在给他装水泵。他要求的也比较简单，只要是能冲水就好，我只要把水管接好，上面随便把它接他的水管就好了，就 OK 了。早知惊鸿一场，何必情深一往，我的人群流过泪未了，道不尽缘分不长，情如风过水风，红尘难逃自私的时光。谁说经过人间的荒凉，恍惚所以尘埃痴狂，一别两宽细数曾经过往，风中离开路到处落然，才知惊鸿一场，何必情深一往，昨日人去楼空泪未了，道不尽缘分不长，情如风过水寒，谁难逃不自然时光。早知旧梦一场，我看心中水凉，风去春回花又满山岗，谁不知阵阵寒伤，红烛干在两旁，那人怂恿我的一世情，那人怂恿我的一世情。
情长。早知惊鸿一场，何必情深一往？昨日人去楼空，泪未央。道不尽缘分无常，一路风波水动，红尘难道至此便是荒？既然化作人的重量，每次回首间曾留你惆怅，心酸慢慢是悲伤。不屑却说经过一夜的荒凉，说不所以前爱也痴狂。一别两欢，心中藏起过往，梦中离开路到处波浪。早知惊鸿一场，何必情深一往？昨日人去楼空，泪未央。道不尽缘分无常，情如风波水浪，红尘难道如此人世长？写经过眼睛的月光，恍惚所以尘埃的痴狂。一别两欢，心书藏尽过往，梦中离开你到处模样。才知惊鸿一场，何必情深一往？昨日人去楼空，泪未央。道不尽缘分无常，情如风波吹荡，红尘难道如此便是啊，你记好了，待会我们来试一下试。对，看老容易看到自然的这个，我们做的也行了，但是就这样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这边是他做猪的地方，烧菜的地方。拍视频开头没有把它拍上。